不准偷看。可以睁开眼睛了。乔果，过几天就是七夕了，我们两个提前一起过个七夕吧。好快，一年就过去了。是啊，这一年真的是太难熬了。倘若我们两个能够早一点知道真相，就不用等那么久才在一起了。我们熬了八九年，经历了误会、相爱、憎恨、歉疚，最后终于在一起了。那些过往就是告诉我们，此时此刻要更珍惜彼此。怎么没有红线？我不信那些，我只知道你现在在我身边就足够了，不想去想未来的很多事情。早上做菜，你不告诉我你在做什么，我就猜到是乔果，所以特地准备好红线。现在变得很会演戏，很会哄女孩子开心。我只会对你好。摘星，我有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这根红线，我这边打的是死结，因为我这辈子就只要你一个女人，但你这边我打了一个活结，倘若有一天我不在了，你也不要死心眼。我这个人呢，就是这么死心眼。都过了八年了，未来的十八年、二十八年，我都打算这么过。摘星，我不听，我不想听。不说了，好不好？以后不提这些。是什么东西啊？为什么硬硬的？
失去你太痛了，我不能再失去你我之间的回忆。你才死心眼儿。你今晚早点休息，我每晚还要练剑，为对付楚有归做准备。你身体不适，不要练太久，过两日便要启程离开了，怕你累着。不管是练剑或是去救人，都要早点回来。我答应你。